素沙蚝，皮蛋抖辣椒。哦呀！这个季节的花莲啊，是最嫩的，不用煎，不用炸，看我今天给你们做一个不一样的麻辣火锅鱼，剩下的就交给你们了。Yes。富贵，别跑！漏火的地方划上两刀，那都是三指宽度。放姜、葱、啤酒、盐，给它抓拌腌制五分钟。第一次腌制啊，是为了去除表面的粘液杀菌，压住腥味用的。蒜子拍一下，切碎，再切点姜末，切点葱花，干辣椒切断。然后把鱼块清洗干净，还要再腌一遍。再次放一勺盐、胡椒粉、蚝油，抓拌腌制一下。再来点生粉，刷匀腌制十分钟。加水下锅，火锅底料，把红油炒出来，加开水。加生抽、米酒，放鱼块，嗯，吃饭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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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喽！啊！哇！我把猪饭来个蛋，慢点抢。好，师傅，你这个鱼火锅又鲜又嫩，我肯定。来尝尝我这个藕片，我尝尝。嗯，原汁原味的，那青椒香味也出来了，那味精多了一点，等到你吃不到可以站起来干嘛？明天咱们吃什么？明天这块年边了，你们谁家那干肠没有啊？那家里面的鲶鱼啊、鲶猪啊都可以拿过来烘腊肉吃也可以。师傅，我们村里面会杀鲶猪。